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现在去修一台冰箱，用户说冷藏室不制冷，报故障代码。现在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一台冰箱，冷藏室不制冷，显示屏报 EF 代码。现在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现在把冷冻风道拆出来，看一下冷冻风扇。再把这个冷冻风道拆出来，报 EF 代码，要么就是电脑板坏了，要么就是冷冻风机坏了，这就是冷冻风机没有工作。现在把风道拿下来，这是一个新的冷冻风机，把它插上来，看它还报不报 EF 代码。如果不报的话，就是这个冷冻风机的问题。现在直接把它插上来试一下。冷冻风机已经连接好了，现在通电试机，风机已经在工作了。现在把这个风机安装到风道上面去。现在来安装风机。现在把这个风机拆下来，现在再把这个新的风机换上来。风机已经装好了，现在把风道走活起来，把风道装回去。把风机插头和传感器插头插接好。风机已经工作了，听得到风机工作吹风的声音。风机换了之后，再也没有出现报 EF 代码了。